大家好，我们开始介绍中东各方面情况。今天播出的中东简本，我们获得了独家播出权。作者瑞秋里。大家可以在亚马逊书店或者本节目的内容介绍中点击链接购买此书。介绍：在一个迅速全球化的世界中，对中东有一个基本的了解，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重要。这个 book 将为读者提供该地区其历史和时事的简短详实的概述。中东是一个迷人而复杂的地区，有着悠久而丰富的历史。近年来，它一直成为头条新闻，原因多种多样，从阿拉伯之春到伊斯兰国的崛起。本书将帮助读者理解该地区及其人民，并了解塑造其未来的关键问题和事件。一、简介：什么是中东？中东部是位于亚洲西部和非洲东北部的地区。中东一词通常用于指阿拉伯世界的国家，伊朗、土耳其和以色列。中东是世界上一些最古老的文明的发源地，包括苏美尔人、巴比伦人、亚述人和波斯人。该地区也是亚伯拉罕三大宗教犹太教、基督教和伊斯兰教的发源地。中东有着悠久的冲突历史，无论是国家之间还是国家内部。最近最重要的冲突是海湾战争，该战争始于1990年伊拉克入侵科威特。中东是全球经济的重要地区，因为它拥有世界上最大的石油储量。该区域各国也是世界其他地区石油和天然气的主要供应国。中东是一个文化多样性很大的地区。阿拉伯世界是许多不同的种族和语言群体的家园，而伊朗和土耳其在文化和语言上都与阿拉伯邻国不同。中东是一个迷人而复杂的地区。这一介绍只是触及了中东所能提供的表面。二、中东简史。中东有着悠久而丰富的历史，它是世界上一些最古老的文明的所在地，也是无数重大历史事件的发生地。以下是该地区历史的简要概述。中东已知，最早的人类定居可以追溯到旧石器时代。该地区是许多强大的古代文明的发源地，包括苏美尔人、巴比伦人、波斯人、希腊人和罗马人。中东也是伊斯兰教的发源地，从那以后，该地区一直是大量穆斯林人口的家园。中东长期以来一直是冲突和不稳定的温床。该地区曾是无数战争和革命的发生地，今天仍然卷入一些重大冲突。中东也是许多重要政治和经济组织的所在地，包括阿拉伯联盟和石油输出国组织欧佩克。三、中东地理。中东是一个广阔而多样的地区，从大西洋延伸到印度洋。它包括几个不同的地理区域，每个区域都有自己独特的特征。阿拉伯半岛是世界上最大的半岛，包括阿拉伯绍迪、阿曼、也门、科威特和巴林等国家。该地区的特点是干旱的沙漠气候，降雨量很少，温度极高。黎凡特是一个包括黎巴嫩、叙利亚、约旦和以色列国家的地区。该地区比阿拉伯半岛多山，属地中海气候，气温适中，降雨量适中。波斯湾地区包括伊朗、伊拉克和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该地区的特点是温暖潮湿的气候和波斯湾沿岸广阔的海岸线。中东的最后一个地区是北非，其中包括埃及、利比亚和突尼西亚等国家。该地区气候炎热干燥，是世界上最大的沙漠撒哈拉沙漠的所在地。四、中东气候。中东位于炎热干旱的气候中，该地区的平均气温约为85华氏度，29摄氏度。中东的大部分降雨量在冬季下降。该地区的年平均降雨量不到10英寸，25厘米。中东的气候对该地区的经济和生活方式产生了重大影响。干燥的气候和缺乏降雨使该地区的农业和农业变得困难，这导致依赖从世界其他地区进口的食品。炎热的气候也使得在没有空调的情况下很难在该地区生活。中东的气候也为该地区的历史做出了贡献。由于其战略位置和宝贵资源，该地区一直是许多战争和冲突的发生地。中东的气候也使该地区成为一个受欢迎的旅游目的地。该地区温暖的气候和美丽的海滩吸引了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五、中东人民。中东有超过4亿人。该地区拥有多种文化和宗教。阿拉伯人是中东最大的人口群体，其次是波斯人、库尔德人、土耳其人和以色列人。阿拉伯人是阿拉伯世界的原住民，他们拥有共同的文化和语言。阿拉伯人主要是穆斯林，尽管也有相当数量的阿拉伯人是基督教或其他信仰。波斯人是中东第2大人群，他们是伊朗的土著，拥有共同的文化和语言。大多数波斯人是什叶派穆斯林，尽管逊尼派穆斯林也相当多。库尔德人是居住在库尔德斯坦的一个民族，该地区覆盖伊朗、伊拉克、叙利亚和土耳其的部分地区。
库尔德人拥有共同的文化和语言。大多数库尔德人是逊尼派穆斯林，尽管什叶派穆斯林也有明显的少数。土耳其人是居住在土耳其的一个民族，他们拥有共同的文化和语言。大多数土耳其人是逊尼派穆斯林，尽管也有相当多的少数什叶派穆斯林和基督徒。以色列人是居住在以色列的民族，他们拥有共同的文化和语言。大多数以色列人是犹太人，尽管也有相当多的少数民族人和其他少数民族。6. 中东语言。中东是一个包含许多不同国家和文化的地区。虽然中东有许多不同的语言，但最常见的是阿拉伯文、土耳其文和波斯语。阿拉伯语是许多中东国家的官方语言，包括埃及、伊拉克和沙乌地阿拉伯。它也是一种在其他国家广泛使用的语言，例如黎巴嫩和摩洛哥。阿拉伯语是一种闪米特语，这意味着它与其他语言有关，如希伯来语和亚拉姆语。土耳其语是土耳其的官方语言，但在其他国家，如塞浦路斯和希腊，也使用土耳其文。土耳其语是一种突厥语，这意味着它与亚塞拜然语和乌兹别克语等其他语言有关。波斯语是伊朗的官方语言，但在阿富汗和塔吉克等其他国家也使用波斯语。波斯语是一种印度伊朗语系，这意味着它与印地语和乌尔都语等其他语言有关。7. 中东宗教。中东有4种主要宗教：伊斯兰教、基督教、犹太教和索罗亚斯德教。每个宗教都有自己的习俗和传统。伊斯兰教是中东最大的宗教。穆斯林相信一位真主，先知穆罕默德是他们的圣书。他们遵循伊斯兰教的5大支柱：信仰、祈祷、礼拜、进食和朝圣。基督教是中东第2大宗教。基督徒相信一位神，耶稣基督是他们的救主。他们遵循圣经，他们的圣日是星期日。犹太教是中东第3大宗教。犹太人相信一位上帝，托拉是他们的圣书。他们遵守十诫，他们的圣日是星期六。索罗亚斯德教是中东第4大宗教。索罗亚斯德教徒相信一位上帝，他们的圣书是阿维斯塔。他们遵循索罗亚斯德的教义，他们的圣日是星期日。8. 中东政府。中东是世界上的一个地区，通常被认为是由俄罗斯以南、地中海以东和印度洋以北的国家组成的。这是一个非常多样化的地区，是许多不同宗教、种族和文化的人的家园。中东的政府差异很大，从君主制到共和国再到神权国家。石油资源丰富的海湾国家通常是君主制国家，而伊朗和伊拉克是共和国。土耳其、以色列和叙利亚都是民主国家，而阿富汗和巴基斯坦是神权国家。中东存在许多政治不稳定，原因是该地区有许多不同的种族和宗教群体，以及各国之间长期的冲突，这导致了一些战争，如海湾战争和两伊战争，以及恐怖主义和其他形式的暴力。9. 中东经济。中东是世界上石油和天然气储量丰富的地区，然而该地区一直受到政治不稳定和冲突的困扰，这导致了该地区经济的下滑。中东拥有世界上最大的石油和天然气储量，多年来该地区一直是石油和天然气的主要生产国。然而该地区一直受到政治不稳定和冲突的困扰，这导致了该地区经济的下滑。中东是一个主要的旅游目的地，该地区拥有许多历史和宗教遗址。然而该地区一直受到政治不稳定和冲突的困扰，这导致了该地区经济的下滑。中东人口年轻，该地区有大量正在寻求就业的年轻人。然而该地区一直受到政治不稳定和冲突的困扰，这导致了该地区经济的下滑。10小米东的教育体系。几个世纪以来，中东的教育体系一直在发展，以满足该地区人民的需要。它是世界上最古老和最受尊敬的教育体系之一。中东有着悠久的卓越教育传统，世界上第一所大学是在中东建立的。中东的教育体系旨在满足该地区人民的需要，这是一个基于人民需求的系统。中东的电子教育系统分为3个级别：小学、中学和高等教育。中东的初级教育对所有6至12岁的儿童都是免费和义务的。这一级的课程旨在为所有儿童提供基础教育，它包括数学、科学、英语、阿拉伯语和社会研究等科目。中东的中等教育不是义务教育，但是强烈建议所有12至18岁的儿童使用。这一级别的课程旨在为学生接受高等教育做好准备，它包括数学、科学、英语、阿拉伯语和社会研究等科目。中东的高等教育水准不是义务教育，但是
强烈建议所有希望在该地区从事职业的学生使用。中东的高等教育水准分为大学水准和职业水准两部分。中东地区的大学教育旨在为学生提供在该地区从事职业所需的知识和技能，它包括数学、科学、英语、阿拉伯语和社会研究等科目。中东的职业教育水准旨在为学生提供在该地区从事职业所需的知识和技能，它包括数学、科学、英语、阿拉伯语和社会研究等科目。第11章，中东的医疗体系。中东的卫生系统是世界上最好的系统之一，该地区拥有高品质的护理，并高度重视预防保健。医疗保健系统也非常高效，人均医院和诊所数量众多。中东的高品质医疗保健有很多原因。首先，该地区拥有大量技术娴熟、经验丰富的医生。其次，医疗保健系统资金充足，政府在卫生方面的支出水准很高。最后，该地区非常注重预防保健，这有助于保持人们的健康并减少对治疗的需求。中东的医疗保健系统与美国大不相同。在美国，医疗保健由各种私人提供者提供，而在中东，医疗保健主要由政府提供。这种差异是由于两个地区的哲学不同造成的。在美国，医疗保健被视为一项权利，而在 Middle East， 它被视为政府的责任。中东的医疗保健系统是世界上最好的医疗保健系统之一。该地区拥有高品质的护理，并高度重视预防保健。医疗保健系统也非常高效，人均医院和诊所数量众多。12. 中东文化。文化是一群人的生活方式，它包括他们的信仰、价值观、习俗和传统。中东的文化非常丰富和完整。几个世纪以来，它受到许多不同的宗教和文化的影响。中东是位于西亚和北非的世界区域，它包括巴林、埃及、伊朗、伊拉克、以色列、约旦、库瓦埃特、黎巴嫩、阿曼、卡达、沙乌地阿拉伯、叙利亚、土耳其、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和也门等国家。中东是一个非常多样化的地区，有许多不同的种族和宗教群体。中东的主要宗教是伊斯兰教、基督教和犹太教。伊斯兰教是该地区最大的宗教，穆斯林约占中东人口的 60%， 基督教是第二大宗教，基督徒约占人口的 20%， 犹太教是第三大宗教，犹太人约占人口的 2%。 中东的文化与西方的文化大不相同，中东人民有自己的习俗和传统，他们穿着不同，吃不同的食物，有不同的价值观。中东是世界上非常重要的地区，它是世界上一些最古老的文明的家园。中东拥有丰富的文化和历史。13. 中东艺术。艺术和文化一直是中东生活的核心部分。该地区拥有一些世界上最著名的博物馆、艺术画廊和历史遗迹。传统艺术和手工艺在中东仍然广泛存在，这些包括书法、地毯编织、pottery 和玻璃吹制。中东也是丰富的音乐遗产的发源地。阿拉伯音乐以其独特的旋律和节奏而闻名。流行的乐器包括乌德，一种弦乐器，和达布卡，一种鼓。中东有许多不同类型的舞蹈，其中包括传统的 dabke， 一种民间舞蹈，和更现代的肚皮舞。中东有着悠久而丰富的讲故事历史，许多著名的阿拉伯故事和寓言最早是在10世纪写成的，其中最著名的是阿拉伯之夜。中东是世界上一些最著名的电影制片人和演员的故乡，其中包括埃及演员奥马律、谢里夫和黎巴嫩导演齐亚德、杜埃里。中美洲是体验该地区艺术和文化的好地方，有许多不同的参与方式，无论是参观博物馆还是看电影。14. 中东美食。中东是世界上一个以其丰富多样的美食而闻名的地区。从不起眼的沙拉三明治到摩洛哥的异国香料，中东的食物与该地区本身一样多样化。中东的美食之间有许多共同点，例如使用米饭、面包和羊肉。然而，每个国家都有自己独特的风味和成分，使其食物独一无二。中东的美食深受该地区气候的影响。由于夏季炎热干燥，冬季寒冷潮湿，中东的气候不利于种植大多数水果和蔬菜，因此该地区的饮食主要以肉类、面包和米饭为主。中东最受欢迎的菜肴之一是沙拉三明治。这些鹰嘴豆粉炸球是埃及和黎巴嫩美食的主食，通常作为三明治馅料或配菜食用。中东的另一道流行菜肴是 kofta， 一种通常由羊肉或牛肉制成的串烧肉丸。科夫塔是许多中东燕欧国家的流行菜肴，包括伊拉克、伊朗和土耳其。不提香料，
中东的美食是不完整的。该地区是世界上一些最具异国情调的香料的故乡，如豆蔻、丁香和孜然。这些香料用于许多受欢迎的菜肴，如咖喱、烤肉串和炖菜。中东的食物与该地区本身一样多样化，从不起眼的沙拉三明治到摩洛哥的异国香料，中东美食一定会诱惑您的味蕾。15. 中东的时尚。中东是世界上一个以其时尚而闻名的地区。中东的时尚融合了传统和现代风格。中东的传统服装被称为解冻 ，Thob 是一种宽松的长衣服，通常为白色或米色。中东妇女经常戴头巾或面纱解冻。中东的现代服装是西方和传统风格的混合体。中东的许多女性穿着牛仔裤和 T 恤，但是您还会看到穿着传统服装的女性，例如头巾或阿拜亚。中东的时尚受到该地区文化和宗教的影响。伊斯兰教是中东地区的主要宗教，因此许多妇女穿着得体，以遵守伊斯兰准则。中东是世界上一些最具标志性的时尚品牌的所在地，这些品牌包括 Zara、H&M 和 Forever 21。中东的时尚总是令人耳目一新。然而，有一件事保持不变，该地区的时尚总是别致而时尚。16. 中东体育。中东的体育运动既多样又受欢迎，从古老的马球比赛到更现代的足球比赛，足球，中东地区都有适合每个人的运动。马球被认为起源于波斯，今天在许多中东国家仍然很受欢迎。马球是一项在马背上进行的团队运动，被认为是最具挑战性和最难掌握的运动之一。足球，足球是迄今为止中东最受欢迎的运动，它在业余和专业水准上都有进行。许多中东国家的国家队都相当成功，他们培养了一些世界顶级球员，如齐达内和莱昂内尔·梅西。篮球在中东也很受欢迎，近年来这项运动越来越受欢迎。这项运动在业余和专业水平上进行，许多中东国家都有成功的国家队。网球是中东地区另一项受欢迎的运动，该地区有许多世界级的球员，如诺瓦克、德约科维奇和罗杰·费德勒。中东的运动既多样又受欢迎，该地区肯定会有适合每个人的运动。17. 中东音乐。中东的音乐是受该地区历史、文化和宗教影响的丰富声音和风格的挂毯。从贝都因人的传统音乐和西班牙的阿拉伯、安达卢西亚音乐到阿拉伯世界的现代流行音乐，中东的音乐与该地区本身一样多样化。传统的阿拉伯音乐的特点是使用旋律 melody 和节奏 ijaz。阿拉伯音乐通常是即兴演奏的，并具有各种各样的乐器，如沉香、kanon、ney 和 darbuka。阿拉伯音乐也非常以声乐为中心，歌唱是传统的重要组成部分。中东的音乐受到许多因素的影响，包括该地区的政治和社会历史、地理和宗教信仰。例如，阿拉伯世界的音乐受到7世纪伊斯兰共同探索的极大影响，这导致了阿拉伯文化和语言在整个地区的传播。此外，中东的音乐受到该地区地理的影响，阿拉伯世界位于欧洲、亚洲和非洲的十字路口，这导致了该地区存在许多不同的音乐风格，包括土耳其、波斯和库尔德音乐。中东音乐是该地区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所有年龄段的人都喜欢。如果您有兴趣了解有关中东音乐的更多资讯，有许多可用的资源，包括书籍、网站和 CD。18. 中东媒体。中东媒体。在过去的10年里，中东的地中海经历了一次变革。随着社交媒体的出现和数位新闻的兴起，传统媒体不得不适应生存。今天，中东的媒体格局是一个复杂且不断变化的环境，但也有一些关键参与者已成为该地区最具影响力的参与者。总部位于卡达的新闻网络半岛电视台 Al Jazeera 可能是中东地区最知名的媒体。它于1996年推出，因其对该地区的依赖性和关键性报道而迅速赢得了声誉。今天，它是世界上收视率最高的新闻频道之一，覆盖超过 1.4 亿家庭。中东媒体领域的另一个主要参与者是沙特拥有的新闻频道 Al Arabiya。它成立于2003年，是世界上最大的阿拉伯语新闻网络之一。与半岛电视台一样，它以其对地区事务的独立和批判性报道而闻名。中东也有许多有影响力的新闻网站。Al Monitor 网站是该地区新闻和分析的主要来源。它成立于2011年，拥有一支由来自中东各地的50多名记者和撰稿人组成的团队。中东之眼网站是区域媒体领域的另一个关键参与者。Launched 成立于2014年，是一个独立的新闻网站，提供对该地区的批判性报道。最后，社交媒体平台 Twitter 也已成为中东媒体领域的关键参与者。
近年来，它已成为新闻和资讯的重要平台，尤其是在危机时期。中东的媒体格局是复杂且不断变化的，但也有一些关键参与者已成为该地区最具影响力的参与者。19. 中东的旅游业。中东旅游。中东是世界上一个文化和历史丰富的地区，它也是一个拥有许多不同宗教的地区。正因为如此，中东是世界各地游客的热门目的地。有许多不同的方式可以体验中东的文化和历史。一种流行的方式是游览该地区。中东之旅可以在许多不同的城市找到，他们提供了一种游览景点和了解文化的好方法。体验中东的另一个热门选择是参观位于该地区的众多博物馆之一。中东的博物馆提供了观看文物和了解该地区历史的机会。中东也是许多不同类型的美食的发源地，客人可以前往该地区的众多餐厅之一体验这种美食。中东是一个可以为游客提供很多东西的地区，有许多不同的方式可以体验该地区的文化和历史。中东是享受假期的好地方。20. 中东的未来。中东的未来笼罩在不确定性之中。几个世纪以来，该地区一直受到冲突的困扰，今天的局势也不例外。随着 ISIS 和其他恐怖组织的崛起，该地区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不稳定。叙利亚内战继续肆虐，看不到尽头。以色列和巴勒斯坦人距离解决冲突并不遥远，伊拉克局势仍然非常动荡。可以肯定的一点是，中东将继续成为世界关注的主要焦点。该地区拥有世界上一些最重要的石油储量，那里的不稳定对全球经济有直接影响。中东也是一个重要的战略要地，大国将继续争夺那里的影响力。中东是一个复杂而迷人的地区，无法预测未来会怎样。但有一点是肯定的，中东将继续成为全球舞台上的主要参与者。结论：中东是一个复杂而迷人的地区，经常出现在新闻中，但经常被误解。本书概述了该地区的关键问题和国家，并希望读者更好地了解世界的这一重要部分。